皮皮店长，你在吗？你好。哇，你有好多玩具啊！他们都来自童话呢。对了，皮皮店长，你能帮我个忙吗？你说。我想生活在童话的世界里。啊？为什么呀？现实世界不好玩，没人会飞，也没有神奇宝物，无聊透了。这可有点难办。哎，要不你听个童话先，晚上……我知道，晚上把它放在枕边会有惊喜。好美啊！这就是童话世界吗？对，这里可是皇帝的花园，你的夜莺就住在这儿呢。皇帝的花园很大，到处种满了花草树木，还挂着精致的小铃铛。来过这儿的旅行家都说，花园的风景美极了。不过，我还是觉得花园里夜莺的歌声才是最美的。这话传到皇帝耳朵里，让皇帝好奇极了。夜莺？我从没见过这种东西，你现在把它找来。可我也没见过它。我不管，今晚我必须听到夜莺唱歌。这可把大臣难倒了。要知道，他连夜莺长什么样子都不知道。大臣把皇宫翻了个底朝天，问遍了所有人，可还是没有一点头绪。正在绝望时，一个小女孩给他提供了线索。你在找夜莺吗？我带你去吧。原来他和夜莺是好朋友，每当小女孩难过时，好心的夜莺就会唱歌安慰她。在小女孩的请求下，夜莺答应去见皇帝。没想到夜莺一开口，她美妙的歌声打动了所有人，特别是皇帝。你看，他都感动哭了。你唱得太好了，这只金鞋子就赏给你了。不用啦，你的眼泪就是最好的礼物。这说明你真的被我的歌声感动了。那你以后就住在这儿吧，天天唱歌给我听。于是夜莺住进了皇宫里的金色鸟笼。可他好像并不开心，还是在森林里唱歌快活又好听。这天，皇帝收到了一件礼物，精美的人造夜莺。它身上镶满了宝石，还和夜莺长得很像。而且只要上足发条，它就能唱上几天几夜不用休息。尽管人造夜莺只会唱同一首歌，人们还是喜欢得不得了，总是从早到晚不停地听。就连真的夜莺早就飞走了，也没人发现。而且人们好像彻底把它忘了。就这样，1年过去了。这天，皇帝正陶醉地欣赏着好听的歌声，突然之间，歌声居然变成了难听的噪音。人造夜莺坏了！皇帝赶紧叫来工匠，勉强把人造夜莺修好。可他的声音不但没以前好听，还只能1年只唱1次歌了。转眼5年过去，皇帝突然得了重病，他躺在床上，脸色苍白，浑身难受，却没有一个人肯来探望他。更糟糕的是，皇帝感觉到死亡正一步步靠近。夜莺，快唱歌赶走他！快点唱啊，唱啊！
可人造夜莺一动不动，发不出一点声音。救命啊！谁能救救我？哎，哪儿来的歌声？啊，太好了，是真的夜莺来了。他听说皇帝生了病，就特地赶来唱歌安慰皇帝。而且夜莺动听的歌声不仅能赶走孤独，就连死亡也被他赶走了。皇帝又恢复了健康。夜莺，谢谢你，我该怎么报答你呢？你已经报答过了，还记得你流下的眼泪吗？只要有人喜欢我的歌声，我就很满足了。那你留下好吗？我能给你更漂亮的鸟笼。不行，我还要飞到很远很远的地方，给所有人唱歌呢。有机会的话，我还会来唱歌给你听。然后夜莺越飞越远，一直飞到天边，消失不见了。哇，夜莺不仅唱歌好听，它无私的心灵也很美。是啊，夜莺不仅唱歌救了皇帝一命，而且还不要回报呢。唉，我好想留在这里听夜莺唱歌。其实生活里也有这样的夜莺哦。啊，是谁呀？那就是你的家人朋友们啊。想一想，他们是不是无私地爱着你呢？童话里的神奇宝物看着是很酷，可他们不能像家人朋友一样陪在我们身边，关心我们，和我们一起玩游戏啊。所以呀，我们要珍惜家人朋友，多和他们相处，不要像皇帝一样，等失去了真夜莺才知道可惜呢。皮皮店长，我写了一个童话。啊，这不是日记吗？我和家人朋友们的故事比童话精彩多了。